国防部今年起恢复义务役一年一期，首梯是有670名的役男将在1月25号入伍，接受8周入伍训以及44周的部队训。那么陆军参谋长陈建义他就进一步解释，入伍训练的课程规划是采取4个阶段的师训。第一个阶段也就是第一周，军人的核心价值训练的项目包括有基础的体能、战技训练。那么第二阶段是2到5周是基础的训练，是以步枪、射击、手枪还有机枪机械训练为主轴。那么到了第三个阶段，也就是6到7周，有进阶组合的训练，是以进阶步枪、射击还有战斗教练组合为主，还要靠着比较模拟实际战场的样子来强化夜间的射击能力。而要注意的是，就是第四个阶段了，你到了8周有所谓的期末检测，包括有体能战技以及步枪鉴定射击，3天2夜连续综合战斗教练，要用实战化的场景来考验役男们入伍训练的成效。国防部说，像这样的检测总评不合格的人呢，你会实施1周的留训。那针对不合格的项目，实施辅训或补测。但如果已经给了你机会，你还是不合格的话，那么国防部是不会核发专长的证书，你也不能够领18000元的专业加级。好，至于大家很关心的，就是要怎么抽服役的单位呢？你在新兵入伍训的第6周，役男就可以依照所学的专长证照来参加专长的甄选，也可以自愿选择主战部队服役，那么执行部队各项战演训任务。另外，如果你没有参加专长甄训的役男，记得要在第7周实施单位的选填。所有本岛、外岛守备部队可以选填的数量都会在签板上面一并公开。好，那关于军事方面的资讯，当然要提到台湾大选周6刚结束嘛，那两岸的情势变化也是各方关注的焦点。继昨天中国夺走我国邦交国诺鲁之后，中国国家安全部微信公众号今天就发布了一则反分裂国家法利剑高悬的文章。你看到这个文章里头指到，中国在2005年制定的反分裂国家法，明确规定国家是可以采取非和平的方式来捍卫国家主权以及领土的完整。那总共呢是有3种情况，包括台独分裂势力以任何名义或任何方式造成台湾从中国分裂出去，另外一项是发生将会导致台湾从中国分裂出去的重大事变，这一些呢都会让和平统一的可能性完全丧失。而且中国国家安全部还声称，这个呢是依据中国宪法制定的法律，那第一条开宗明义明确要斩除的对象就是台独分裂的势力。而最关键值得注意的是，在这一篇文章里头的最后，他们向台湾情治部门喊话，说民进党当局只有一己政党之私利，完全是不顾两岸同胞的利益福祉，更遑论一线情报人员的死活，大搞不义之举，结局只有一个，那就是粉身碎骨，身败名裂。另外，中共党刊求是他们今天就发表了习近平未来会谈统战，在台湾大选过后，他表示要发展壮大台湾爱国统一的力量，也反对台独的分裂行径，推进完全统一。种种的举动都一再显示，在台湾大选过后，中国频频施压，使得台海未来的走向更加扑朔迷离。那以上就是这节的推播内容，请订阅、按赞、分享环宇新闻的 YouTube 频道，并且要开启小铃铛，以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